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 Iris 的频道。那今天呢，很开心请到这个Scott，就是我们森林湖 Lake Forest Meadows 社区的这个销售总监，来跟我们聊一下这个近期的销售情况。那近期呢，这个卖的地块也是卖的非常的快的，所以说请 Scott 来给我们介绍一下。对，大家好，好久不见，谢谢 Iris 邀请我。然后我就跟大家讲解一下，就是说，刚好我们现在目前大家最受关注的就是会所。那会所已经如火如荼开始建了，今年暑假就会开始盖好。对，草坪已经铺好了，非常漂亮。我刚刚已经看到了。对，都是按照现代风格去盖的，有空大家可以来参观一下。对。因为会所的开始，我们开始也发现会关注一下会所附近周围的地块。对，那你会发现说 ，Evergreen 已经开始放了后面没有邻居的地块 ，Riverbend 就等于整条街最好的地块。最好的地块，像101这一排都是非常好的一个地块。那我们昨天101、104放出来。昨天一天就卖了4块，对。接下来会开始放105到114这边，然后它是每3栋放一起。对。那如果有客人的话，都可以询问 Iris。对，其实后面这个空间还是挺不错的，我们也实地去看了一下。它后面呢是首先是一个步道，对，首先是你的围墙，然后是步道，然后呢是有一块林子，对，就是有一个自然的一个遮挡。然后再往后面呢才是路，所以说整个的这个离这个路的距离还是比较宽的，我们已经实地去看过了。对，然后他们就说 Evergreen 当然就是说是所有小区里面最大面积最大，然后当然是相对性来讲，整个位置来讲是比较安静的。那我们讲到Magnolia的话，我们接下来会放后面没有邻居的41到45这个地块，之后会往会所这边放。所以如果有些客人是想要求，就是一定要在会所紧靠的会所旁边那种比较稀缺的地块的话，那他可以拭目以待。对，像这一排和这一排都是非常好的地块。像譬如说52、53这种，就是说前面没有遮挡，直接看到一些喷泉啊、游泳池的景观的话，那这些都是可以考虑的。对，那。所以说现在其实所剩地块最多的可能是 Evergreen 和 Magnolia 这两个社区。他们当初设计就是本身两个社区大概是120套每个社区嘛，所以我们现在卖的速度其实都差不多，所以他们这两个社区都各剩30多套。那一会我们会讲到其他小区的话，他们现在目前大概剩10套左右。10套左右，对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比如说Redwood 社区。我们 Redwood 社区的话，其实它现在卖到现在包含样板房大概是9套。然后目前来说的话，现在目前最好的位置是2号这个位置。2号这个地块。对，它俗称是 Martin Street 嘛，跟样板房同一条街，然后后面是没有遮挡的，所以有些时候你还是可以看到一些远山的感觉、远眺的感觉。对，斜前方刚好是公园，那其实整个位置来讲算是蛮好的。可以从你的这个2楼可以看到这个公园的这个景观。是蛮舒服的这个地块。这个地块。那 Willow 来说的话，是我们就知道嘛，当初这个设计的话 ，Willow 是整个小区里面就是说入门款，就是面积最小，可价钱但相对是最便宜的，所以还是有些地块是后面没有邻居的，譬如说90、87、86这些后面是没有邻居的地块。而且它其实离大路也是很远的。所以说呢，这边也是相对比较安静，然后呢，你可以看到它这个地块也是相对像84这种地块是相对来说比较大一点的。所以大家如果是说想要就是说大概是160万左右的价钱的话，那可以考虑这几个位置。对。那 Oak 的话，它现在因为户数不多，它包含样板房也只是9套而已，所以等于说一般的期房只剩下6套。所以真的所剩不多了，最后几套了。对。所以如果有兴趣，就是说客厅有挑高的话，其实147、151这些都是可以考虑的。对，147、151，对，也是不错的。然后再来就是我们讲 Parkland， 其实 Parkland 来讲的话，因为会所盖好了，我们会强烈建议你们可以考虑一下 Parkland， 就是说3738
因为它第一个它是后面没有邻居的地块，对，后面没有邻居。然后再来就是说因为它是3层楼的设计，所以反而是好事，就是说像 Magnolia、Evergreen、Willow Oak 都是2层楼，所以它3层楼反而隐私性啊就是比较好。然后甚至会所盖好以后，整个感觉上绿化带啊、远山的景观都不错，所以有空的话可以跟 Iris 约，可以去看一下3738这2个地块。3738这2个地块，而且它离这个大路都是比较远的。它这个其实是这个社区里面内部的路，所以其实车流量也不会很多。然后呢，它背后没有邻居的话，你的整个视野啊感觉都会比较好一些。然后再就是说3738跟 Riverbend 朝向都是一样，他们的主卧室大部分都是朝东南向，采光什么都还蛮好的。报告到这边，然后如果之后的话有什么更新的进展的话，我们都会请 Iris 跟我们联络。我们会一直给大家这个进行 update。OK。